弟，你这桌子上摆的是啥呀？哥，这是我们家刚出的混搭套餐。啊，那你这份多少钱？你给我介绍介绍。好嘞，那我先给您介绍一下，咱家这样大个头无杀无冰的扇贝肉，每包200克，2包，4包。毛肚肉回去青红辣椒爆炒一下，非常好吃，也来上2包，4包。深海鱿鱼脖，每包400克的，也来上2包，4包。这一箱啊，一共是12包，再给咱哥加上2包干紫菜。这个视频记得点个小红心，支持一下。想吃的哥哥姐姐，下方小黄车了解一下。